一代权臣司马昭就要死了，临死前最放心不下的就是与继承权失之交臂的小儿子司马攸。他担心自己死后哥哥司马炎会对其下手，为此他特地嘱咐两兄弟要相亲相爱，不要学汉文帝刘恒逼死亲弟弟淮南王刘长，更不要学曹丕对待曹植，要司马炎善待自己的亲弟弟司马攸。儿一定谨记父王的教导。听完司马炎的允诺，司马昭吊着最后一口气，又将司马攸的手交给司马炎，父子三人紧紧相握在一起，其意不言而喻，两兄弟都信誓旦旦表示会遵循父亲的遗言。看着兄弟如此齐心，司马昭这才放心些许。司马昭的一生最受后世诟病的一点，就是当街刺杀皇帝曹髦，开启了一个恶性循环。但其在平定诸葛诞、稳固司马家地位，以及灭亡蜀汉、为西晋统一天下奠定基础的功劳也不可磨灭。司马昭逝世后，司马炎继承了父亲的一切权利，当上了相国、晋王，依旧是魏国的实际当家人，开启了司马氏家史上的一个新篇章。同样是面对父亲过世，司马攸悲伤过度，一连数日水米不进，仆人无奈只得禀报母亲王元姬前来劝说，才勉强下咽。与之相反的司马炎非但没有一丝悲伤，反而准备了丰富的好酒好菜大快朵颐。父亲司马昭的离世对于他而言恰到好处，他已经迫不及待想要篡夺曹魏江山当皇帝，贾充、裴秀等人也想成为开国功臣，便开始撺掇起来。汉代末期，十分天下曹操有九分，今日之魏氏有昔日之汉，十分之天，殿下已有了九分九。臣以为时机已经成熟，殿下可早正大位啊。当得知曹操死后一年不到，曹丕就公然逼迫汉献帝禅让称帝，司马昭更加急不可耐。曹丕扶桑未及一年，我又何必多等，数月足矣。恰巧此时西域的大渊国派使臣进献了三匹汗血宝马，皇帝曹奂对此十分喜欢，迫不及待就想将其牵回宫中。谁料相国司马炎试驾之后也相当中意，当场就大声喊道，都一起牵到相府去吧。大臣们对此面面相觑，作为一国之君的曹奂眼见心爱之物被臣子司马炎抢占，满脸不乐意，谁知这一表现被司马炎看在眼里，这让本就是傀儡的曹奂如芒在背，但依旧还想争取一番。朕骑术欠佳，这匹黑马的脾气较温和，朕略可驾驭，是否留下？其余几匹非相国不能降服，就供相国驰骋吧。司马炎听后冷哼一声，扬长而去，一匹马也没给曹奂留下。皇帝曹奂见此情形，内心已经相当不满，却敢怒不敢言，无处发泄之下，只能回到宫中将此事告知皇后，说司马炎比起司马昭更加专权跋扈，自己堂堂一国之君连一匹马都做不了主，当着皇帝还有什么意思？看这势头，严朕的皇位都快保不住了，真是愧对列祖列宗。可是朕又手无寸铁，又有什么法子呢？好在皇后还有一点见识，劝他要学会忍辱负重，不要忤逆司马炎的意图，不然就会落得和曹髦一样横尸街头的下场。学习曹芳之进退，还能封一个齐王安享晚年，何乐而不为？曹奂本就生性懦弱，有了曹芳、曹髦的前车之鉴，只能听天由命。司马炎因为得到这些汗血宝马，洋洋得意，可他的儿子司马衷却傻得分不清眼前之物。这是马是驴啊？是马。马。他的妻子杨艳劝他还是要顾及小皇帝的脸面，起码给他留一匹，免得遭人议论。可司马炎却不以为然。我看到了一不做二不休的时候，篡逆之名迟早要背，得了天下还怕人说三道四？他曹家的天下也是这么得来的，这叫一报还一报。